眼前的轮椅正在移动，不过它的轮子却跟一般看到的不同，在碰触地面时也会变得扁平。而这个设计来自南韩的研究团队，他们开发一款世界上第一个可变形的轮子。上楼梯也难不倒它，面对岩石等障碍物也能轻松通过，不需要绕路。与一般轮胎不同的是，当用手按压轮子，发现轮子可以跟着变形。최초로공개한기술은이제강성이실시간으로변환되는휠기술이되겠습니다보통이제휠은장애물을넘어갈때에는이제안좋은점이있고평지에는굉장히장점이있었는데저희휠은평지에서휠의장점을가지고가면서장애물을넘어갈때에만휠이말랑하게바뀌는새로운기술이라고할수있겠습니다对比一般使用轮胎的轮椅，可以发现使用可变形轮子的轮椅在遇到障碍物时更能轻松通过。实际到操场跑道上，可变形轮子的轮椅轻松移动，也能在一般街道上行驶。而维持形状已经变形的参考来自水滴的受压原理。체외곽에는액체분자들이결국안쪽으로모아주는힘이커질수록더원형을안정적으로유지를할수있게됩니다마찬가지로저희휠같은경우에도최외곽에스마트체인블럭으로구성이되어있고요이스마트체인블럭을안쪽으로잡아당겨주는힘이커지면커질수록더안정적으로원형을유지할수있게随着南韩面临高龄化以及少子化的社会，轮椅或机器人的需求也增加。工程师也期待这项创新的发明未来也能推广应用。环宇新闻吴光成综合报道。请订阅、按赞、分享环宇新闻 YouTube 频道，并且开启小铃铛，及时掌握全球时事与最新趋势。